很多特别的节日，每一个人也有很多的纪念日，所以呢，当要参加喜庆宴会啦、party 啦、朋友的生日啦、什么等等，你都要特别的打扮。但是当你特别打扮的时候，这个时候有人就会很好奇的问你这一句话：唐后了，今晡日迄嘛今日呢？今晡日迄嘛今日呢？今晡日迄嘛今日呢？今天是什么日子？就是好奇啊，你为什么打扮成这样？我们赶快就去看看怎么用这句话。走。今晡日迄嘛今日呢？虽然我会暗讲。哎呦，就我高中死党今天结婚，我要当招待，当然要穿得正式一点啊。哦，原来是要参加婚礼才会穿这样哦。还做肯穿裙子还做狗掌海穿高跟鞋，算是懂奖，很漂亮。暗自 say， 不过你讲我穿这样，你不也穿得很正式吗？不你黑马给你，今天是什么日子啊？今晡日黑马今日嘞，今天是什么日子哦？今天是好日子啊！我跟你说，我那个好朋友啊，今天要去高级的传堂餐厅跟他女朋友求婚，所以要求我们每一个人要穿西装，还要打领带。哇，感觉今天是很幸福的日子哎。所以今天我们两个人要加油，一定要好好的表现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先走了哦。复习时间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今晡日係乜嘅日嘞？今晡日係乜嘅日嘞？結婚，裙，高跟鞋，狗掌鞋，西裝，行真嘢客家 V&V，本人睇架 Q 下嚟講客家話。